祖灵台所服侍的是阿立祖，阿立祖是台湾人的祖先，平埔族的守护神。阿立祖是祖灵的意思。公厦是古早时代的办公室，阿立祖办公的所在，无论婚丧喜庆，也是祭典、集会、调解等等，拢是伫遮进行。平埔族以槟榔、猪肉、酒来祭拜阿立祖，囡仔派药匙时，就到公厦认阿立祖为客，祈求平安。祭拜时毋免烧香、烧银纸，只要心存善念、虔诚祈求，就会当如愿。